念书的时候，历史课本都会告诉我们，郑成功是解救台湾的民族英雄。国姓爷不仅赶走了荷兰人，又治理台湾，又力抗满清。但是你知道郑成功真正待在台湾的时间只有一年吗？其实真正治理台湾的是他的儿子郑经。不过郑经在治理台湾的时候，不管对内还是对外都战乱连连，然后他又加重赋税，搞得民不聊生。后来郑经死了，他的儿子郑克璋和郑克爽分别又被冯锡范和刘国轩两股势力掌控，连亲兄弟最后都闹翻。当时的康熙皇帝才刚处理完三藩之乱，回过头来就得处理台湾的郑氏东宁王国造成的动荡局势，当然还是得要用武力来解决这个常年的心头大患。但是又该派谁来领兵作战呢？当时的福建总督姚启胜向康熙推荐施琅。施琅他曾经效命于郑芝龙和郑成功父子，是一位骁勇善战的将军，原本是要跟着郑芝龙投降清政府的，但是后来变卦转向跟着郑成功反清打天下，开创台湾的明郑王朝。施琅和郑成功后来因为管理上的问题产生了严重的冲突，郑成功反目成仇，将施琅的父亲、弟弟还有亲属一共72名的家眷全部斩首，直到康熙的重用才终于让施琅的这个灭亲之恨等到了复仇的时机。施琅受封为福建水师提督，康熙提供20000精兵要施琅直取台湾。不过施琅对于东南海域非常的了解，所以他一开始攻打的地方并不是台湾本岛，而是澎湖。而澎湖的这一战打得非常的精彩，以至于后来在攻占台湾的时候还不费一兵一卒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我们来看看接下来的故事。康熙都接到闽浙总督姚启顺的这个奏折，说台湾现在因为政治不稳，所以这是讨伐的好时机。整装盘点，弹粮兼备。清康熙22年1683年6月14号，福建省铜山宫前湾前，清晨南风吹拂，海面无波。曾经的郑氏王朝头号叛将，如今的清廷首选福建水师提督施琅，正在排兵布阵，磨刀霍霍。风向跟海流，尤其在樊城时代的海战，是居于绝对性的一个主导的一个地位。姚启胜主张东北季风就从北方来，施琅只是主张说趁着西南季风从南方来。为了什么季节出发挥军澎湖，福建总督姚启胜和施琅吵得不可开交。海霹雳施琅铁了心坚持无南风不出征，怎么攻台怎么抢占澎湖，施琅似乎若有一本秘密杀手锏。63岁经验老道的花甲老将施琅亲率20000多名清军、300多艘战舰，一路南风相送，直逼澎湖门户八兆岛。奇袭式的武力来犯，吓得当时堪称智勇不可挡的明郑大将刘国轩差点说不出话。因为施琅此举看在常人眼里，犯了水师兵家大忌。台湾海峡的海域里面，因为台风而沉船的这个事情是太多了。南洋军船队现时已占领毛屿和八兆屿。抢占八兆岛作为停锚大营，施琅秣马厉兵，最熟悉的敌人刘国轩也没闲着。娘妈宫、丰贵尾等重点要塞筑起14座炮城，沿海环绕20多里，矮墙搭配火枪阵，要靠19镇水师精锐星罗棋布固守阵地。明郑方面呢，我们从这个郑芝龙时代还有郑氏海上集团，一直到后来呢，整个来讲的话，我们对明郑的印象是他们对海上作战比较有经验。但是到了澎湖之战的时候呢，其实已经不太是这种状况。当时那个施琅还邀了几个有名的水师将领，包括吴英，包括郑天贵，其实过去都是郑成功的这个部将。对于郑成功的杀父灭门之仇，这一仗施琅抱着不成功变成人的企图。他把4个儿子以及自家20多个实姓族人分配不同战船，跟将士同生共死，冲锋陷阵。自古以来，海峡风涛是有准信儿的。现在6月10日，澎湖列岛不会连续5天风平浪静。就对刘国轩来讲，有打海战没有打海战，对他来讲是没有差别的。他只要把澎湖守好，让施琅没办法登陆。假如刘国轩宣想，只要来个台风，这施琅就全部就从海面上就全部就抹掉了。所以他不需要去跟施琅打海战。集中火力，对准帅船，开炮！
6月16号清晨，薄雾间，澎湖海战号角正式打响，施琅部队和刘国生阵营在基隆屿内外嵌海域展开一阵血战。当他有一支部队突出，比较突出的就是蓝领这支部队，开进到那个妈公湾里面的时候，他突然遭遇到这个从南方来的这个潮流，就把他的船就推进到了岸边。这个时候呢，他到推进到岸边呢，他就受到岸上火炮的这个袭击。怕你一去就怕你，等下老船，啊老船哦，一直查讲听那叫车子讲，因的边仔的人哦，因的小弟也是，因的亲戚啊，嘛战书嘛就将伊当那个当个证据哦。那个破掉呢？哎，嘛叫人。蓝里渡墙外露，继续奋战，破渡将军名号由此而出。施琅为了营救，眼睛中弹，也成了独眼将军。施琅哈，他非常的厉害，他知道哈，澎湖在农历的六月份有一个很奇特的状况，天气很热，六月份很热啊，不可能起雾，但是我们澎湖哈，在什么状况下他会起雾，他把它记录下，他用一个梅花战术。有五烧打一烧，其实梅花阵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学问啊，就五烧对一烧，对，那完全就是嘛，我数量多，我拳头大嘛，才能玩的战术嘛哈，所以他等于是用数量上来压制。蔡无英建议，施琅水师200多艘战船分左中右三路，左右翼夹攻牵制，声东击西，包抄基隆屿、牛心湾、丰贵尾。施琅则亲率56艘大型鸟船，从中路攻击，直捣刘国轩的妈公阵营。刘国轩期盼的台风没有来，反倒郑军水师陷入一败涂地。澎湖海战从上午打到日落西山，放眼海面都被鲜血染红。我们可以统计一下吧，那场大战阵亡12000人，投降大概5000人，然后呢？之前那场战役大致阵亡2000人，降至大概就19000人。整个刘国轩带来澎湖的部队大概只有20000人，全部歼灭了。曾经信誓旦旦借天必胜的刘国轩，只能仓皇从吼门，也就是现今澎湖跨海大桥口岸逃回台湾。经此一战，曾经名震最强硬的主战派，至此变成最坚定的主和派。那很多人对名震已经没有信心，很不断的有人叛逃啊，不管是将领叛逃，老百姓叛逃，啊，所以其实已经是不可为了。8月15号，施琅舰队浩浩荡荡，利用当年和郑成功一起挥军荷兰人的老路线，从鹿耳门长驱直入台江内海。跨境台南的大天后宫，这里曾经是名震东宁王朱树桂的宁静王府。郑克爽就在这儿剃发易服，奉表称臣，交出郑氏家族传承3代的招讨大将军印信。22年的郑氏王朝画下句点。郑氏倒台，政权更迭，为了稳固民心，施琅在现今台南大天后宫内留下这块平台纪略碑，约法三章，事不异四，鸡犬不惊，意思是百姓生活不受丝毫干扰。更下令昔日郑军与清军士兵统统安分守己，别乱来，如有侵犯民间一丝一毫，法无赦。反正我们海将军一般安尼投降了，那么邓王变中将，将义举其用。施琅在台湾待了2个多月，11月真诚未喜，赶往福州，和朝廷要员福建封疆大吏激战，讨论台湾气流问题。正当众多大臣对台看法举棋不定，施琅3度上书康熙，力争台湾纳入清廷版图。清朝对于台湾要不要设置郡县来管理，一共讨论了8个月。治理一个地方需要经费的支出，需要人力，清朝可能没办法负担，这是不收入版图的人们的看法。施琅上《功臣台湾气流书》，建议康熙移动百姓撤离台湾，不如安静让其继续生活。降卒不如安插，收用人才，善用投降名将，减租税，让农地，使百姓能耕作，安居乐业。甚至认为保留台湾，才能确保中国东南沿海海防安全。他认为台湾是中国的东南各省的一个屏障，如果台湾失去的话，那中国的东南各省会面临这个外洋的威胁。有一说，康熙皇帝曾认为台湾只是弹丸小岛，没有纳其版图之必要。之所以最终拍板纳台，是受了施琅建议。但史料却认为，康熙内心早就有了收台定见。
对于康熙皇帝来讲，他们其实透过一些跟中国的一些文人或者是地方的一些情报，他们大概也知道中国东南沿海一带的问题是什么。1684年4月14号，康熙下旨台湾设立一府三县。从施琅留下的碑文显示，他很清楚台湾物产丰饶，只要派好的官员好好治理，小小弹丸却是宝岛。只可惜清廷治台212年，派来的官员良莠不齐，大量民变，3年一反，5年一乱，让这座东南海域上的岛屿300多年来烟消始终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